各位学员，大家好，我现在来继续介绍这个 Android 的这一个范例。这个范例呢，就是凸显了这个 Android 的多重接口的转换，来告诉你这个 Android 呢，在这个多重接口转换的部分，那么你已经学会了这方面的概念跟技巧，那么来看看这样子对你的。看 Android 的代码是不是有所帮助？OK，所以我们上一节说明的类别定义本身的这一个公用的函数，就是定义对象的基本接口例如说 employee 这个类别的所有的 public 这个函数这个 public 的部分就是这个。它的接口就 public 的部分，public 函数呢就是它的接口。那么类别的父类也是提供一个接口，因为类别的父类也有 public 函数所以它提供一个接口。所以每一个层级都有它自己的接口。OK，以此类推，AC01 的类也提供了在 activity 的接口。所以这个以此类推，我们是这样子来看的。这个 activity 呢，在上面，这个在上面有一个叫 contact。activity 就在 Android 里头呢，那这是 activity，所以 activity 是 contact 的子类，是 contact 的子类。然后呢，我们的 AC01 又是 activity 的子类，所以呢，我们的 AC01 的这个对象就是我们现在这个 AC01 这是类这是类，OK，这个是类。然后呢，拿 AC01 来创建一个这个 AC01 的这个 object，AC01 的 object。那么它就有这个接口，它就有一个接口叫做 contact，就是所有的 contact 的这个函数里头，这个类别里头的 public 的函数就构成 contact 的接口。还有一个可以这样讲叫 activity 的接口，就是定义在 activity 里头的所有的 public 的函数。那么还有一个接口就是 AC01 的，AC01 的，这样子，那从这边可以看得出来，就是 activity 的接口，那么这个比较大，因为它这里被继承下来，所以 activity 包含 contact，AC01 包含 activity，OK，所以它有这三个，让你了解，是这样子的，那右边这个是它的类的继承的关系。就因为这个继承的关系，所以就衍生出来，这个 AC01 有三个这一个接口，有三个接口。好，那我们现在依据这样的一个理解，我们来看看 Android 的代码可以让你更清楚的了解它的这个含义。所以在这里，第一个，它 new 一个 MP3 player 的这个对象。所以 new 一个 MP3 这个 player，所以目前是在 AC01 AC01，所以现在 new 一个 MP3，我们还是画在这个再画一个图好了。我们现在在这边我们的现在是因为我们一个类别的体系就是 contact。然后呢，它有一个子类叫做 activity，然后一个子类叫做 AC01，所以你看到这样的一个继承体系，就可以知道 AC01 的对象会有三个接口，会有三个接口，OK，三个接口。好，那么目前的这个 JIS 呢，目前的这个 JIS 呢，
可以讲它是啊指向这个接口，指向这个接口。好，那我们现在就啊创建了一个对象啊，就是 AC01 的对象。那这个意思呢啊，这个只是说它的 type 是 AC01 这个类，所以呢它的这个意思呢是一个 reference， 它现在 reference 到 current object， 就是现在这一颗啊，目前的这一颗啊，所以呢它就在 new 一个 MP3 player， 这是 MP3 啊 player 的 object 啊的 object MP3 play 的 object， OK， 好，好，那么这个时候呢，他就 new 了它，而且把自己的这个参考把它 assign 进去，所以这一个 assign 呢，它就会指向它，会指向它，因为把自己的 this 传过来，它就会指向它。然后这个 object 本身有三个接口，有三个接口。其实这个 this 呢，应该指向的是 AC01 啊，这个接口它有三个接口，所以应该指向这里。OK， 那这个 MP3 player 呢，它就是把这一个的 reference 传过去。那至于它指向哪一个，要看这边的形态而定。所以呢，我们就去看看 MP3 player 的 this 它怎么接的，去看看。所以 MP3 的 player this 接，哦，它用 contact 来接，有没有？它用 contact 来接，所以这边会有这个 function 本身会有一个 contact， 然后这里也定义的 MP3 里头定义一个 contact， 所以呢，这里定义一个 CTX， 这里呢要定一个叫 CTX 啊，那这个的参考呢，它的形态是啊 contact， 所以呢啊，它就把这个接口转成这个接口，所以它就指向它的啊，它就指向它，指向这个 contact 啊，指向这个 contact，OK、okay。所以它就透过这个接口，因为它有三个接口，它就透过这个接口 OK。 好，那我们再来往下看咯，我们来看一下它 contact 是怎么用在这里。接下来呢，到这里的时候，它把 contact 再转回转形态，就转接口，再把它转回这一个啊，再把它转回这个接口。所以呢，这个部分就是转回这个接口，然后呢，这个就变成透过这个接口了，然后就可以来啊 set text 啊，然后呢，所以它就把它转过来了啊，转过来了，就等于说啊，你这边再可以再设一个叫做 AC01， 然后 P 等号。然后 AC01 对不对，然后 CTX 对不对，所以把这个 CTX 转成这个接口，然后让 P 就是指向这个接口，然后这里就可以改成 P 了啊，改成 P， 好，这样子。所以这个时候呢，它就把它转形态了啊，就等于把它转成，把这 CTX 呢转成 P 了啊，把这个把它转成 P， 那么 P 就指向这个 AC01 了， AC01 有没有，然后就可以调用这里头的函数，就调用这里的函数 OK。 好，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还有一个动作，它把它转成 activity，这里你看它把 CTX
要转成 activity 啊，所以又转了一个啊，所以啊这边也可以再一次的啊把它换成这个转向这个 activity 这块，有没有都可以。那是因为这里这一个就提供了三个接口，所以三个接口就可以透过很明显的这个 cast 去互转啊，互转。所以在 Android 里头呢，这一个接口呢是可以互转的啊，只要经过这个 cast 啊，这 casting 的动作就可以的。所以这个转接口的动作呢啊，英文就叫做 casting。一般叫转形态啊，转接口的形态 ，OK， 啊 ，CAST 啊，这个 casting， 那只要明显的在这里转，那么都可以互转 ，OK， 这是 Android 的一个平台的特性 ，OK， 好，那这边再来简单的说明，这个是创建一个 MP3 的对象，将 AC01 的参考历史值传递给它，所以历史值传到目前的对象。目前的对象就是 AC01 这个啊的接口对象的这个接口。好，那 AC01 的对象既有三个接口 ，AC01 Activity Contact， 所以就可以互转啊，就可以互转 ，OK， 就这么简单啊。所以历史参考被转的接口转成 Contact， 又转成这个啊 Activity 都是 OK 的啊，都是 OK 的啊，这刚刚都讲过了啊，就这么简单 ，OK。好，那这是几 Android 的例子呢，让你了解它的这个转来转去转来转去。那么 C 加加呢，因为没有这一个啊多重接口的概念啊，有它是透过多重继承来实现的啊，但是并没有 interface 这个机制啊，那但是它本身也可以做 casting 啊，本身也可以啊，就刚刚你看到的那个刚刚这里的这一个本身也是啊依据这个继承而来的，所以 C 加加也可以像这样子的转换啊， C 加加也可以像这样的转换啊，几乎啊大部分的平台跟版本都是可以这样的转换。好，那我们现在就来介绍一下我的 OOPC 啊，这 OOPC 就是在讲麦当劳它有两个接口，有两个接口啊，那可以表现成这是接口，接口有没有？啊，对不对？啊，接口，那就表示成像这个 rectangle， 这有两个接口，所以呢，我们来定义一下。啊，我定义一个接口，这是 OOPC 的，所以定义一个接口叫 IB， 那里头呢有一个函数，两个函数，对不对？啊，然后再来定义一个 IC， 这个接口就现在就在表现这个。表现一个 IBIC， 然后 rectangle 用 OOPC 来表现，所以呢，这边 IC 有另外一个有这个 init， 还有一个 care 啊 perimeter 的这个啊这个动作，所以这个类别可以支持呢啊一个类别可以支持上面的两个接口，让 IBIC 互换，好，那将定义一个 IO 接口。就可以包含这两个，所以大的包小的，如果 PV 指向某个的 IB 接口，你可以顺利的把 PV 接口转向啊这个 IO 的接口，然后再转成 IC 啊都可以 OK， 所以再定一个 IO 的接口，然后就包含了两个啊，包含了两个啊，这个接口可以包含另外一个接口啊，因此就来写一个 rectangle 这个类，所以 rectangle， 然后它就 implement 这个 IBIC 这两个接口啊，这两个接口，那这里头就是来自于这个 IB 接口的，就来自 IC 接口的这个函数 ，OK， 那这就写它的这个相关的函数的实现代码。好，那么现在呢，我们就定义这个 PA 是指向 IO 接口。因为现在总共它实现的这个它实现了几个接口，实现了两个接口，这个 Tangle 它有两个接口，它实现了两个接口 OK，
啊，不是三个，那两个 Jacob。所以呢，这个 rectangle 呢，啊，那么这个扭出一个对象，就是这个对象，然后呢，转成 IB Jacob，然后呢，让 PB 啊，这是 IB，然后 PB 就可以指向它，OK，指向它，好，然后呢，再把这个 PB 转成 IO，啊，就是 PA，再转到 IO，就是啊 PA 转到 IO，然后再从 PA 啊再转到 PC，啊，那这样子 PC 就转过来了，啊 PC 就转过来了，OK。那这个部分呢，等到我们在专门在谈 OPC 的时候再来讲，OK，OK，所以 PB 指向 IB 接口，PC 也指向相同的对象，只是接口不一样而已，OK。所以透过 PC 跟 PB 可以调用对象里头的不同函数譬如说透过 PB 可以调用 kill area 计算它的面积。透过 PC 可以计算它的周长，OK，好，那我们就这一章关于这个接口的变换，我们就讲到这里，好，那做个广告呢，如果您想要学这个 Android 的这个设计模式，那你就到我的部落格，到我的博客上面呢，来下载免费的线上课程，包括讲义，包括视频，啊，听讲都是免费的。好，谢谢你喽。